来，那我们就回归主题啦。总之呢，支票日期栏上面写一个中华民国某年某月某日嘛，会这样子让你看。哎，那我再考大家，这个支票这个日期栏是到期日还是发票日？是发票日还是到期日呢？到期日，哎，赞成到期日的请举手。到期日，好，谢谢谢谢。赞成是发票人，请举手。哦，我说发票日就是说你什么时候签发这张票据嘛，那个叫做理论上那个就是个发票日，对不对？然后到期日的话就是哎什么时候可以拿这张钱去跟你要啊？就是农民银行兑现的哦。好，来，哎，没有人支持那个是发票日吗？没有。那换句话说，我们这边都主张那个是到期日了。哦，只不过我跟大家说明一下，支票啊那个不叫做到期日，哦，那张是那个日期叫做发票日。那大家又讲说，蔡律师各位恭喜他们。那明明你看我今天开的票，但是通常3个月后才能够去领款啊，因为今天开3个月会开什么？99年的这个7月，哦23号，3个月以后，不都这样子吗？那怎么会说是发票日？哦，那很抱歉，这就是我们的错误啊，这是我们票据法规定，那个就叫做发票日。只不过说我们国内的实务界承认远期票据的，哦，换句话说，发票日你给他填后面是没关系的，了解吗？那你到那个时候，到那个期，你再提示请求付款，是这样。所以那个票正确的观念叫做发票日，哦，上面那个日期叫做发票日，而不是所谓的到期日。好，那本票上面就很清楚了，它有2个日期，啊，一个叫做发票日，一个叫做到期日。好，凭票于什么时候支付某某某，对不对？那个日期就是到期日，那底下就是发票日。好，那我要再考大家一个概念，很重要的哦，同学们，你们千万要记住哦，这个本票支票，你一定以后会常常碰到，除非你不做生意啦。哦，除非你不搞连锁加盟，那你就得不了解它。为什么？嘿，不是很多总部都会怎样？要求加盟店要开保证本票啊，是不是？因为要进货啊，对不对？而且总部怕你违约啊，是不是？好，你违约了怎么办？加盟店违约了怎么办？本票它有担保的一个效力嘛，而且本票它有什么方便的地方？这是我们值得我们大家进一步去探讨的问题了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们就从最简单的开始。好，我们讲到刚刚那个所谓的那个日期的问题啊，那我就考大家，本票这2个日期是不是都一定要写呢？是不是都要写？到期日、发票日，我选其中一个写就好了，或者我不要写，啊，尤其是你现在是总部啊、高阶主管啊，或你是老板啊，对不对？那你就一声令下，部属都听你的啊。那这个本票，你这样想想，我写的日期，但是万一，他那时候钱还是付不出来，对不对？那不是给他完美，对不对？空着不是比较好，以后我再填，可不可以？啊？还是说填一填比较放心？好，大家有没有考虑过这个问题？到底要填还是不要填？因为你呀，你当你跟总部跟什么，跟这些加盟店啊，签约的时候，你要想哦，那个一签下去，可能是2年3年啊，最少嘛，对不对？尤其你要看那个加盟店它的成本啊，你如果开个大型店、中型店，那可能都是把它跑不掉啊，是不是？哦，好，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聪明的老板们，这个我们的业界精英们就会想，你现在本票就通通写好了，对不对？到期日什么都写好了，那万一啦，时间超过了啦，对不对？你又忘了去怎样去更新、去换新的本票的时候，那这张票有一定的期限啊，对。那前提我再问大家在这个问题之前的一个前提问题，来，你对本票的那个发票人你的请求权时效是多久？放着100年、50年、30年都可以，20年、15年之后我再来要，反正票在我这里嘛，对不对？可不可以？不是法律行为很多都有时效的律师的报酬请求权很短，2年，所以呢，你若欠律师的那个律师费那拖过2年都无代志，
2年内没有跟你要的话，哦，那就没事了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租金利息这种是5年的请求权，哦，5年 ，OK， 票据比较短，支票1年而已，我直接讲，支票对发票人来讲1年，背书的是4个月嘛，对不对？本票对发票人来讲，哦，是3年的时效嘛，3年的请求权时效嘛，对。本票的背书人是1年嘛，对不对？好啊，那大家就会想，基本上现在日期填一填之后，那万一续约呢？那这个后来没有去换本票啊，后来他才发生什么违约啊？那怎么办？对不对？请求之下搞不好是过了哦，所以不要填，可不可以？啊，我直接公布答案好了，直接讲，因为时间有限了哈。其实啊，本票上面的发票日跟到期日啊，重点是在于发票日啦。到期日你不一定要填嘛，了解吗？到期日空着其实是有所谓的，因为根据票据法的规定本票怎么样？如果说到期日未载的话，视为见票即付，见票即付。换句话说，就你那个你的发票日当做你就可以提示请求付款了，了解吗？好，那我问你，如果说发票日不填，其实这样可不可以？对不对？这很重要，在你做决策的过程当中，你没有这些基本的常识的时候，哇，那糟糕了，你可能当老板的自由会很大，当干部的话，你会被老板定个满头包。你签下去，这几百家的加盟店因为担保本票都欠缺怎么样一定的要件的话，那个后果是可能会很惊人的，可能最严重会导致什么？无效，了解吗？了解。但这张票很多地方可以改，但有些地方是不能改的嘛。原则上金额是不能改嘛。票据法是这样，有大写的部分是不能改嘛。小写跟大写有不同、有冲突的时候，大写写100万，结果小写多一个零少一个零，有没有可能？有可能，对不对？那时候那张票据到底要什么？那以大写为准嘛。对，这个票据法的规定，大家可能都知道。那我要问大家的是，那这个刚刚说的本票、担保本票常常看到的啦，总部会要求加盟店签啊，对不对？压一张在这边，名字签一签，金额写一写，日期没关系，到时候再说，我自己填。你违约了，我自己填，这样 O 不 OK？ 或者说到期日没有填，只填发票日，我刚刚讲过了，就视为见票即付。可以反过来，我发票不填，只填到期日。有到期日，我拿了就可以去兑现了支票。刚刚蔡律师不是讲支票那个叫做发票日，但是我们相信，我们承认远期票据，所以那有一个那个日期去了还是可以清还。为什么不行？因为我们双方的关系是从发票日开始。双方的关系是从发票日开始，所以你发票日没有填，那只填到期日的话，基本上就会使得这张票据会无效，是不是？好，谢谢。其实虽不中，亦不远了当然，这是主要是基于其实这样讲是正确的，结论上面绝对是正确的。换句话说，你如果说发票日没有填，只填到期日的话，这是一张无效的票据。你的20万、30万、50万，可能就这样飞了。根据票据法的规定，你发票日一定要填载啦。如果发票日没有填载，这就是一张什么无效的本票，千万记住。你纵使有写填载到期日没有用 ，OK？ 那你说，特别是难道没办法补救的吗？然后我不会去拿那个日期章盖吗？我不会怎样？就是签名嘛，对吧？不是签名就是自己写嘛，是不是？自己写好。那有一条，伪造有价证券罪，在等着你，了解吗？除非那个什么发票人他授权给你填嘛，对不对？不然你是不能随便填的。你说那我盖日期章啊，谁知道那个到底是不是？大家到时候再来争执嘛。那我问你要不要冒这个风险嘛？对，我要是我法官，我问说，那这跟常情也有点违背啊。其他东西都用手写，为什么独独那个地方是盖日期章？是不是？我有很多方法，就把你截导，把你的那个说辞，就是你讲谎、说谎的地方把你截导，很危险。所以我劝奉劝大家，还是建立什么正确的用票的知识，这个才是根本之道，了解吗？了解吗？所以基本上记得就是
发票日，本票上面的发票日，哦，是所谓的绝对必要记载事项。